Solo-A3 焚火台可满足6到8人焚火需求。作为新款核心升级，火床采用不锈钢板材，坚固与稳定并存，在便携上实现突破性升级。整体折叠后大约2张 A4 纸大小，重量仅为2.76千克。安装后比 MT-055还大1圈。网桥设置有3档可调节，上方烤网进一步增强2个网桥之间的稳定。火床大胆采用无孔设计，避免火炭掉落的同时，也保护了草坪地板，更以适配烧烤做饭的多功能设计，让你的露营时光有美味相伴。